左脚踩一下，右脚勾一下，对，然后左腿是微曲的。再来一次，6、7，走，1。同时呢，将我们的头发从右边往左边甩，6、7，走，1。对，再来一次，6、7，带手，1。对，手和脚是一起的。再来一次，6、7，准备，你看我的手，准备，1。对，这是第一个动作。接下来我们就要往前去走了。1、2、3、4的时候，我们往前走4步，走，1、2、3、4。有条件你就一直往前走，没有你的这个空间条件，你就走2步，退2步就可以了。好，5、6的时候呢，将我们的双手往前丢，往前丢，托下巴，对，托下巴就可以了。6、7，走，5、6，同时将我们的右脚踩出去，5、6，然后坐胯，这个腿是微曲的，6，走，5、6，哎，对，然后这个腿呢不要蹲太低了，可以稍微的高一点点，它基本上就是微曲的。好，对，做2下，然后7、8的时候，将我们的左手叉腰，右手呢是这样的状态，7、8，对，挨嘴巴，头往左边，就像抽烟一样的，然后再把你的头回正，手拉开回正，然后把你的胯往你的右边顶，这是7、8的动作。5、6，接着走7、8、2、2、3、4，那就很简单了，就是摆胯了啊。6、7，走，2，U 型摆胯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把你的手举起来摆4下，再把你的手往下滑摆4下。下一个动作呢，我们直腿转胯，摸屁股一个直腿转胯，再看我的手抱头，抱头，再来一个直腿转胯。好，然后接着提臀起，顶胸下去，看我的侧边，起，好，然后再掉下去，下，甩头起。哎，这是我们的3组动作。来，5、6、7，走，1个，2个，3个，下去，甩头起，甩头起完了之后，然后把我们的手往你的嘴边放一放，有一个后的声音，把胯往你的左边放，右腿弯曲，6、7，走，后一下。好，这是我们的下一动作。再来一次，6、7，走，1个，2个，3个，下，甩头起，然后把胯往左边放，后一下。好，这是我们的第2组动作。然后第4个8拍我们就讲完了啊，马上就要做顶胸收胸了。把你的左手往上拉，从胸口，你看我的左手和右手是一起拉起来的，对，一起拉开，看我的手腕握拳打开，同时把胸顶出去，走，顶胸拉开，胸有一个前上扯起来的动作，6、7，走，前上，然后再扣2下，扣一下，扣2下。扣2下的时候，胸是往下落发力的，腿可以弯曲一点点，走，1个，2个，弹起来啊，往下落，弹起来，往下落，弹起来。好，下一个动作反方向，6、7，走，反方向拉起来，1个，2个，结束了。0.8的速度，准备，3、2、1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